第一课生词练习。一、餐厅。二、菜单。三、点菜。四、还要。还有。五、以后。六、一份。七、一碗。八、一盘。九、一杯。十、一双。十一、饮料。十二、好吃。十三、慢用。十四、等一下。等。十五、看一下。餐厅，一家中国餐厅。在餐厅吃早餐，在餐厅吃午餐，在餐厅吃晚餐。早餐 breakfast， 午餐 lunch， 晚餐 dinner。 菜单，菜单，看菜单。点菜，点菜，你要点什么菜？我要点。还，还，还要，我们还要一杯水。还有，还有，我们还有一个菜。以后，下课以后，我们去吃饭。吃饭以后，我们要去看电影。Major word， 一份排骨饭，一份 one order， 一碗面，一碗面，一盘饺子，一盘饺子，一双筷子，一双筷子，饮料，饮料 drinks， 你要喝什么饮料？我要一杯冰红茶。好吃，好吃 ，delicious， 排骨饭很好吃，好吃。慢用，请慢用，慢 slow， 用 use， 请慢用 ，please slow use， enjoy the food。Verb 一下。Quick click action， 等一下 ，wait a moment， 请等一下，菜马上来。看一下 ，take a look， 请看一下菜单。小笼包，小笼包，酸辣汤，酸辣汤，波霸奶茶，波霸奶茶，排骨饭，排骨饭。炒青菜，炒青菜，烧麦，烧麦。